如果说是打呼的族群，死于肺癌几率是340%，这时候它是2.5倍的一个罹癌风险。现在已经不是讲抽烟不抽烟，而是你有没有类似呼吸中止的一个症状。如果说是打呼的族群，死于肺癌几率是340%，这时候它是2.5倍的一个罹癌风险。如果常常觉得口干、口苦、声音沙哑，我为什么这样特别讲？这都是指向张嘴呼吸的一个临床表现。你有间歇性的一些张嘴呼吸所造成的咽喉脱水跟口干脱水。我们刚刚提到过，这些脱水会使得气管的黏液变粘稠，会黏住更多的悬浮微粒，在肺部久了，久而久之还会造成肺腺癌这些的。其实我们认为低剂量电脑断层其实很重要的一个筛检工具，透过所谓的一个低剂量电脑断层，在低风险的情况下，可能5分钟就可以让我们看看你的肺部经过这几十年的使用有没有所谓的一个结节，有没有所谓的毛玻璃。